老乡们，快来我们家吃包浆小豆腐了，看到没有？原饭又是包浆小豆腐一天的，锅底里高给你安排辣子面的。老乡们，今天原饭又是吃包浆小豆腐一天哈，看到没有？爱吃老乡，口袋也高，给你们安排辣子面的。老乡们，快来我们家吃包浆小豆腐了。辣子面都是安排的哈，看，天啊，太嫩了。老乡们，家乡特产，家乡味道，贵州包浆小豆腐，看到没？哟天啊，太嫩耶！你们口袋给吃好，我给你们安排有辣子面。家人们，快带着你们奶妹来我家吃包浆小豆腐了！你看，天啊，不少嫩嫩的，嫩的，自己一口包浆哈。老乡们，做又破又嫩的包浆小豆腐。嫩得甜，你口袋给高，我给你安排辣子面，看到没有？哦，一颗10块哈。老乡们，家乡特产，贵州包浆小豆腐，看到没有？嫩得甜，太嫩了。爱吃哈，来口袋给吃，给你们安排辣子面的。老乡们，快来我们家吃包浆小豆腐了。辣子面都是安排的哈，看，天啊，太嫩了。老乡们，快来我们家吃包浆小豆腐了，看到没有？原饭又是包浆小豆腐一天的，锅底里高，给你安排辣子面的。老乡们，
今天原饭也是吃包浆小豆腐一天哈，看到没有？爱吃老乡，狗蛋也高，给你们安排辣子面的。老乡们，快来我们家吃包浆小豆腐了。辣子面都是安排的哈，啊，天啊，太冷了。老乡们，家乡特产，家乡味道，贵州爆浆小豆腐，看到没？哟天，太嫩耶！你们狗蛋给吃哈，我给你们安排点辣子面。家人们，快带着你们奶妹来我家吃包浆小豆腐了！你看，天菩萨嫩嫩的，嫩的，直接一口包浆啊！老乡们，做又破又嫩的包浆小豆腐。嫩的甜，你口袋给高，我给你安排辣子面，看到没有？哦，一颗10块哈。老乡们，家乡特产，贵州爆浆小豆腐，看到没有？嫩的甜，太嫩了。爱吃哈，来狗蛋给吃，给你们安排辣子面的。老乡们，快来我们家吃包浆小豆腐了。辣子面都是安排的哈，啊，天啊，太嫩了。